大家好，久别重逢，欢迎再次回到访谈节目《艺术家在别处》。本次第4期采访的是一位多媒介创作的艺术家严可舒，目前在巴黎工作和生活。下面我们就一起去拜访他吧。然后，这个下面这个是食堂，它这个楼是，它是一个废弃的厂房，它之前是用来印那个就是法律的那种词典啊什么的那种东西。哇哦！然后它现在废弃，然后就被一个就你看到那个黑低熊，然后它被他们领养了现在。然后但它会随时就会被那个媒体收回去。这上面写的内容是什么呀？这个字里头啊，这个是那个赵孟頫的字，因为我之前就特别喜欢邢楷，然后就是我从大学的时候，因为那时候我学的是雕塑嘛，就有一些东西就是练形啊什么的话，然后就会选择用书法，然后去加深一下自己对那种形的那种感知力。比如说我最近在创作的就是这一系列是关于地球的形状，就是关于地平论的一个非常荒谬的主题。为什么会对地平论感兴趣？因为这个主题当时一开始的时候是猎奇，然后后来我就去就看一些就他们那个地平论的一些研究，然后我觉得这个东西就很有意思，就是就我们从小的那种就现代社会的信仰，其实就是教你要怎么样，就是要用科学的方法，然后去科学的认识你身边的事情。但是实际上有的时候我经常就是在想这个地球到底是怎么样的时候，其实没有，我就觉得没有人其实可以告诉你这个答案是什么。然后所以我就会觉得，那就是我为什么不可以就觉得地球是平的？我不想把它就只停留在说这个事情是与否的这个点上。我觉得每个人的不同的意识形态吧，就是一种不同的意识形态，它可以导致它有不同的一些结论和不同的认识。那你觉得就是说，在这个地平说或者说非地平说这两个对立的学说之间，有没有政治的介入？对，肯定是有的，因为就是这种科学跟政治这个东西，其实本身就是很混淆不清的一个事情，因为就是在争夺谁是有这个话语权的这样一个进程嘛。就说实话，其实大家就觉得地球是平的，还是圆的，还是方的，还是怎么样的，其实跟我们的生活可能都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上了4年，从2年级开始，2年级一直到研究生毕业，就其实在利摩日读书的这个过程，其实是蛮磨练人的意志的。就是因为就出国这个东西，就是你本身就是带有一些，反正我自己是带有一些想象和带有一些滤镜的。你就会觉得我要就是到一个所谓的艺术之都，它应该是一个非常活跃，然后充斥着一些我没有见到过的东西，所有的东西都应该是新鲜的，然后华丽的，然后或者说浪漫的，就是那种。但是利摩日跟这个一点关系都没有，就是所有这些词的反面。对，甚至利摩日就是在法语里面是一个形容词，就是形容这个地方什么都没有。当然这个不是说对利摩日这个城市有一些恶意，只是说就是我期待的就是在这个艺术上的这些东西，然后我可能觉得我在利摩日这个城市，其实它我好像并没有直接的去感受到这些东西，所以到最后就其实还是陷入了一些是有一些瓶颈的，然后会有一些很大的冲击。然后但是这个我觉得很正常，所以也就是后来在慢慢的就是磨练自己的心性，就是让自己安静下来，就觉得说没有关系，就可以把这些事就是就好好的利用这些时间，然后去不断的思考一些自己内在真正想要做的事情。但是从成果来讲，其实我还是蛮感谢就是在利摩日美院学习的那一段时间。因为学校其实它整体的氛围还是比较开放的。其实我在那4年就是发展了非常非常非常多的，就是一些就是多元化的一些探索，媒介主题，对，就是所以我现在就是在创作的时候，我从来不会觉得说我的
灵感枯竭了或者怎么样，因为我要做的东西实在是太多了。就是你实际做了一个全职艺术家这件事情之后，你对艺术家曾经的想象和现在想象，你觉得有很大区别吗？我对自己的要求其实是没有怎么改变的，就是我从小都这样，但是我可能对艺术家就是对社会的职能会有一些矛盾，就是就会有一些新的想法。就在学校里的时候，其实你是有 carte blanche 的，就是学校你在里面你可以做所有你想要做的作品，但是到社会上以后，你会发现其实小众的东西还是小众的东西，它没有办法引起共鸣。就没有办法引起大众的共鸣，但我觉得这是一个选择。然后，所以我现在就是更看清楚了，就是这种状态。就这个事情，其实我是在毕业之后思考的比较多的。对，刚才就你聊到就是艺术家被理解和不被理解这个事儿嘛，可以继续讲讲吗？就是比如说，你觉得这个是一种妥协过程吗？还是其实你觉得这个是一个让一个艺术家他的作品，更具有社会意义、更具有时代性的一个重要的一步？我觉得这个对我个人来讲，其实没有什么妥协的意味在里面，因为只是说，本来艺术家的这个职能，就是不管是不是这个职业，但是你只要比如说画了一张画出来，然后即使是把它抛在那个网站上也好，还是说就是你给别人看，它都是一个表达的过程。然后你表达了，它必然就会引起有些人他会对你这个东西有共鸣，但有些人他可能对这个东西完全不感兴趣，或者有些人他就是觉得我不同意你的想法，就这个东西其实是很正常的。所以我只是说，会有一个过程，就是要去接纳，就是接纳所有人，就接受别人的反应，就是因为别人允许我去展示作品，那我也要去接受别人的反应。就所以这个可能是一个就自我接纳的过程，然后到后面慢慢的就会变成可能就像你刚才说的，就是为什么就一些这些就成熟的艺术家，他会很知道就是自己什么东西是用来干什么的，因为他对这个市场的反应，包括对就是周围人的对这个东西的反应，其实已经非常了解了，所以他对自己的认知也很了解，就是我自己能做什么样的作品，然后什么样的作品我可能想做，但是我做不出来。你会觉得它像一个这个过程，它会不会像就是其实一个成功艺术家他是一个一直不停的在搞清楚自己的一个状态，就是在搞清自己的需求、自己的欲望，然后自己的来源等等这些问题。对对，肯定有的。我觉得这个在创作里，可能就是就一开始的这个阶段，肯定就是要向内发掘。但是后面呢，我就会觉得，慢慢的就觉得，我光了解自己的状态，其实可能是不够的，我还需要就是了解可能我周围的状态，别人的状态。绘画这个东西很神奇，因为我那个阶段其实是我在高中的时候，就是艺考的时候，那个时候，因为我从小就学画画，所以可能我把画画这件事情看得特别高，因为就觉得，如果说大家就是绘画就是为了去拿一个成绩的话，那就这个东西，就对我来讲就不是我想的那样的。就是我现在其实是就是我是毕业之后，我才重新把绘画这件事情捡起来。我在美院的时候，我甚至我都不愿意画画，我就乐意搞那些就是电子元件啊，我就觉得我要做我没有见过的东西，就是我当下要做的那个目的，如果我不去做的话，就我觉得没有出过这个边界，就是我不知道这个边界在哪里，我就一定要去撞这个墙。然后我要一次次就是撞完之后，我觉得 OK，就是其实这些媒介不过就是媒介而已，就是我现在可以就是用一个比较相对来说比较统一、比较高的一个想法去做我的 project， 等于说其实是绕了很大很大一圈，然后又回来就觉得我，就是其实也就是自我叛逆。对，是的，因为我看你网站上那些作品大多数也都是关于，比如说像是你有聊到过一个 AI 的，因为我最近在做的一个项目也讨论这个问题，所以我还比较有注意到它。然后包括还有游戏这个东西也出现很多。就我总结了一下，这个作品里面我会看到有3个法语词汇，一个是 paysage， 一个是 jeu， 还有一个是叫 interaction 或者叫 interactivité。就这3个概念它会反复出现，就在我的观察里面。你是一直都对他们感兴趣，
还是说只是那个时候那个阶段做那个项目的时候对这些东西感兴趣？这3个问题其实我从一开始就都还蛮感兴趣的，但是，就是最终的这个作品就是形成，就比如说找到游戏这个概念去做，其实那个是比较近2年的事情。因为就是在看一些很多作品的时候，所以我会养成一些就是可能我对一些好的作品，所谓的就是我自己定义的一些好的作品的想象。风景这个概念可能是比较就是个人的，就是一个就题材方面的一些东西，因为它跟我从小画国画有关系。所以它是一个就是深入可能我血液的这样一个母题，这样一种存在。然后但是就是对于比如说一些场域的思考，对于这个 interactivity，就是这个互动性的这种思考，这个其实是在后2年，就是在美院研究生阶段的时候，其实我才开始慢慢的去想的一个问题。因为我看到很多有一些作品，我会觉得，我想要去考虑就是场域的这个概念，就是我想要在乎观众的感受。其实在实践当中还是比较矛盾的，因为还是会找不到，有时候这个点会很难拿捏，就是可能说并不一定这个作品它是互动性的，就别人就一定会感觉到互动，就是它这个点其实是很细微的，可能比就是互动性，它就是互动这个词可能要更大一些，就是可能一张画就是它什么都不动，但是它也可以产生互动的这种可能性。后来就是我会比较在意，就是我会比较在意这些点，就是我会在一个作品，比如说做的过程中，然后或者完成了之后，我会反复的去观察这些点，就是有没有就是做到我自己想要的